吃歌四，哭牙齿的蛀牙菌。好香啊！梦妮，你还没刷牙呢。对呀，早上起床要先刷牙，才能吃东西。哎呀，反正吃了又会变脏的，刷不刷都一样嘛。啊，真好吃！梦妮，都十点了，该睡觉了。有点困了，该睡觉了。那我们一起去刷牙吧。零食的味道太香了，我才不想刷掉呢。我先睡了。薯片、糖果。我的牙齿好痛啊！一定是你没刷牙，吸引来了破坏牙齿的细菌。啊，好痛好痛，怎么办呀？或许韦斯会有办法。帮帮龙探险队，快帮帮我吧！哎呀，我的牙齿好痛，帮帮我，帮帮龙探险队！小梦你的嘴巴。刷后刷刷六遍，早晚都要刷一刷，刷够刷刷刷刷够干净。可怕的蛀牙，再见了。对，就是这样，早上刷一次，晚上刷一次，牙齿才会更健康。小朋友们，我们要早晚刷牙，这样牙齿才会白白净净，没有蛀牙烦恼哦。音乐启蒙，快乐成长。